到另一位朋友仔咧出嚟话我哋表演唱歌，20号嘅 Benedict。你好 Benedict。Thank you, thank you。好迪尔达啊，达到不得了啊！近睇啊喂，阿迪尔达，你好啊，嗱 ，Benedict 讲讲先，你会为大家表演唱歌啦，唱首咩歌？我会唱近排好 hit 嘅《那些年》。哇！点解会呢首呢？因为我近排喺网络上面睇到一段说话，佢咁讲，佢话我喺20岁嘅时候，我遇到我最爱嘅人，我爱佢，但系因为佢唔爱我。跟住我喺22岁嘅时候，我遇到佢最了解我嘅人，我爱佢，因为我哋相爱，我哋之间冇那些年，因为我哋冇遗憾。哇！我觉得好 impressive 呢段嘢，所以我想唱呢种感觉。呢个时间将个台交俾你啦，唱歌系那些年系咪啊？我哋俾掌声阿 Benedict， 鼓励下佢好唔好啊 ？Good show， 俾心机唱好啲。用你青涩的脸，我们终于来到了这一天。桌垫上的老照片，无数回忆连接。今天男孩要赴女孩最后的约，又回到最初的起点，呆呆地站在镜子前，喷出细香。红色领带的结，长头发梳成大人模样，全身一身帅气西装，等会儿见你一定比想象美。好想再回到那些年的时光，回到教室座位前后，故意讨你温柔的骂。黑白上排列组合，你写的解开吗？谁与谁做他，又爱着他？那些年错过的大雨，那些年错过的爱情，好想拥抱你，拥抱错过了勇气。曾经想征服全世界，到最后回首才发现，这世界滴滴点点全部都是你。那些年错过的大雨，那些年错过的爱情，好想告诉你，告诉你我没有忘记。那天晚上满天星星，平行时空下的约定，再一次相遇，我会紧紧抱着你，紧紧抱着你。送给大家那些年，多谢晒啊，好好听啊，多谢晒。